金蛋来了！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夜光小佛像心经鸵鸟蛋。大家好，我是牛牛，欢迎大家来到牛牛画廊，我是 Ostrich 鸵鸟蛋女孩。那大家看到的这一个小佛像呢，其实是一个佛头，它是黑金色的，然后整粒蛋呢都是金色的，是这个抄写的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然后旁边呢用的是这个也是金色的花卉来围绕360度这个佛头佛像头。然后呢我用的呢是这个 Sakura 的 Pigma FB Calligraphy Pen， 也是防水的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说这一个蛋呢会生灰尘，因为呢会有包括这个透明的 acrylic box 来保护这整粒蛋的。因为是这粒蛋的主人呢，如果你有兴趣把它带回家呢，可以私信让我知道，或者是在底下留言都可以的。每一粒作品呢都是独一无二的，因为都是纯手写，没有重复，所以如果大家看到喜欢的，就快一点把它带回家吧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作品的话呢，记得关注牛牛画廊，之后继续为你带来更多精彩的作品。拜拜。